这里，重拾你的生命。生命电视与你一同追求真理，重拾你的生命。接下来，请收看《智慧菩提》。悲是最具有感染力的魔术，一颗真实的慈悲心将会影响人们的生活。一颗真实的慈悲心，可将周遭的一切人事物转为柔和与良善。仅依靠着一颗慈悲的心，就足以改善我们的恐惧、不安定的生活。慈悲是我们生命中绝对的依赖。慈悲并不困难，因为奉献是由同情的心情而出生。愿意奉献的心情，也是一种慈悲的表现。慈悲是任何人都可以学习与实践的修行，只要我们拥有最基本的良知，就能够将它发展为无私的慈悲。Thank you.
以慈悲为动机，才有可能证得般若波罗蜜多。离开了慈悲心，就不可能得证实相。如果我们希望圆满悲心，也不能离开空性的关照。我们必须随时分析诸法皆空，不要让执着加深。如此，我们将能渐渐达到悲智圆满的境地。以慈悲的心作为寿命，这才是我们活着的唯一意义。站在慈悲的立场，我们连恶人都不应该憎恨。相反的，我们对于恶人，甚至应该更加怜悯。以争止争，只会永无止境；以怨抱怨，只会怨仇无尽。抽离对立，我们才能开放心灵，并且看见问题的症结所在。能活到几岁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活在这个世间上时，能利益多少众生，这才是我们应该关心的问题。
我们又以人为兽，以仁慈的心超越对寿命长短的执着。慈悲心是我们最有力的护法，慈悲心是一切资粮的基础，慈悲心是一切功德之所在。在佛陀的教育中，慈悲心就是我们最重要的特色之一，也是每一位佛弟子所必修的课程之一。慈悲就是超脱自我的无私大爱心，智慧就是认清问法的本质，都是空性、无自性、永无恒常性。利用我们生命最为有效的生活模式，就是以智慧和慈悲过生活。生命真正的依靠就是慈悲，慈悲才是生命中最好的宝藏与依靠。爱心与慈悲不是奸诈，不是狡猾，更没有勾心斗角。真正的慈悲状态是从没有一个生命被抛弃过，任谁都可以具足慈悲心。
只要用慈悲心生活，就拥有最高尚的快乐了。生命的魅力就是我们的慈悲心以及对于生命的直观智慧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就是由于对生命本质观察得透彻，因此升起对于一切生命无私平等的慈悲心。以如此的大雄之姿，教化人间，抚慰众生。佛法的义理就是慈悲，佛法的根本精神就是由无我的智慧开展出无私的悲心。慈悲就是佛，慈悲就是佛法的根本精神。长养慈悲，就见佛性。佛教的基本教理是什么？就是智慧，以深信因果为主的空性智慧。佛教的精髓又是什么？就是慈悲，平等无私，完全奉献，利益众生。我们作为佛陀的学生，就应该把握住智慧与慈悲这两项原则。佛教的慈悲是绝对的，因为佛陀所教导的慈悲，
没有对立和选择。是基于生命的平等而完全展现的，就像太阳的光芒没有选择的遍照十方。佛陀的慈悲就是绝对的真理，因为佛陀的爱已经达到纯然的地步，这是我们要向佛陀学习的慈悲课题。我们要学习依止与发展这种心，而不是一再的随顺我们凡夫的烦恼习气，头出头没的轮转于生死之中。生命最大的意义来自于慈悲。慈悲使我们学习包容，慈悲使我们消除人我的敌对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、培育优秀僧才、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，在诸山长老、法师及各界大德的祝福下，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于2020年10月正式成立，有继回归佛陀本怀，透过文化出版与媒体等多元形式，将佛法传扬于社会，并借由慈善公益的参与，落实大乘佛教之利他精神。基金会立足于汉传佛教，不分语系及宗派传承，致力于南传、北传、藏传佛教之间的交流与学习，其能宣扬佛法以及推广殊食、护生等的慈悲理念，尤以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、学习佛法为主要目标。竭诚敬邀各界大德踊跃护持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，欢迎您一起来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，一同为世界燃起正法之炬，照破黑暗，传灯无尽。会务介绍：护持弘法，培育僧才，僧前安养，医疗及生活救助，宣扬佛教教义与经典印制，佛教刊物影片及电子多媒体弘法，设置传教场所、护生等之佛教弘法慈善护生相关活动。立案字号：台内名字第109-005-1120号，统一编号：87515434，
通讯地址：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2号，服务电话：0398993199，随喜 www.lifetv.org.tw 斜线 ADATE 斜线 SUSTAIN.HDN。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梁皇宝忏暨余伽焰口法会，恭请慈悲法师团共同主法，日期9月19日星期日上午9点开始，地点云林观音讲堂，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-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，电话05-633-1565-05-633-1565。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，并保持社交距离。上午8点半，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。防疫及生活物资共僧包。夏季农历4月16日至7月15日为僧众节下安居、自立修行之期，也因应疫情升温，应尽量减少外出，以降低群聚感染风险。故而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特别推出防疫及生活物资共僧包。提供偏远或于防疫期间不便外出之僧众民生用品与食品，填写表单如下：联络电话0398993199 0398993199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